的视频创作更轻松。AI 视频工具通过输入文本或图片自动生成视频，你提供创意 ，AI 完成视频，简单而且方便。在这个短片里，我会展示每个工具的操作方法，逐一解析它们的优缺点，这样你就可以了解现有的 AI 工具的功能，并且能根据自己的需求做最合适的选择。这里的排名不分先后。我们分享的第一个工具是 Synthesia， 它是一款生成虚拟人物视频的软件。你只需要输入文本 ，AI 角色就可以自动生成专业的视频内容。这类视频比较适合企业宣传、培训视频、产品讲解、商业计划书展示、文化旅游解说等需要一定互动性的项目。它的优点是使用很简单，不需要复杂的拍摄设备和专业技能，快速生成多国语言、高质量的视频。那我们就来试用一下吧。这是 Synthesia 的界面，我们进入它的 Free Plan， 在这边 Get Started。因为我已经有了一个账号，所以它会直接进到我的账号。如果你是第一次用的话，注册也是很方便的。那我们看一下它有一些什么功能。它有一个 New Video 的功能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可以选择它现有的一些模板，或者是从空白版开始编辑你的视频。那第二个选项是 AI Video Assistant， 就是说，你上传一个文件，或者是给它一个网站的这个链接，它就自动生成这个视频。第三种的话是 Import PowerPoint， 就是说你上传一个幻灯片，它把你的这些幻灯片转换成一个视频的背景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模板。Synthesia 的模板有一个小小的缺点，就是它的资源不是很丰富。但是如果这个平台发展的好的话，这个不会是一个问题的。我们再看右上角的这个 size， 它就是可以横向的和纵向的两种尺寸的。在左边的 tag 这里，你有不同的功用，你可以是公司的，或者是销售的，做培训的。我们现在就来选一个模板，实用模板。左边的话就是场景，你选择 Add Scene、Add All， 就可以加载整个模板。然后再选中这个 Avatar， 选择 Replace Avatar。这也是 Synthesia 的特色之一。比如说，你可以创造你自己的 Avatar， 然后在一个右下角的小标这里，你可以看到每个属性，包括有一些是付费的，然后有一些是可以改变这个表情的口型同步的，以及有多个动态手势的。这里的资源还是比较多的。因为你看还有圣诞老人，那我们就选中其中一个，给它更换一下。那然后这张幻灯片的这个虚拟人物就改变了。我们考虑到统一性，还是把它换回来。现在就进入幻灯片的编辑了，你可以就像正常的幻灯片一样去修改它的字体，
字的大小，还有颜色。我们把它调的略微大一点。OK， 欢迎来到老庄文化旅游公司。这就是一个产品的介绍的 slides 了。我们需要一个 logo， 所以你可以去，这里是做介绍用，做一个 demo 用，所以我就随便找了一张图，这里贴上来。以下这里是旁白，所以之前的模板是英文的，我们把它改成中文的。它模板里面会给你一些提示，说这一个页面是要你做一些欢迎观众以及介绍基本的topic 的。之后我们在预览的地方就已经可以听到这个虚拟人物的，就是会读出这些文字。在最终的生成版的时候，这个虚拟人物是既能读出这个文字，并且它的一个表情和口型都会是有对应的表情和口型的。OK， 我们这一页就完成了。现在再选另一张，就是既要有图又要有内容的，做一个典型的示范。OK， 这张。所以我们就随便想3个业务吧。第一个是体验类的项目，第二个是和吃有关的，第3个是旅游相关的，就属于一条龙了。那图像的话也是和刚才一样，就是我们只是做一个例子，所以就随便找几张贴过来。你只要选中这一张，然后选择 Ctrl+V 或者是直接选择粘贴就可以了。OK， 那和刚才一样的，我们再编辑一下这边的脚本区域。
这样之后呢，我们就会想要预览一下的。欢迎来到老庄文化旅游公司，这里是道家文化与自然和谐共生的净土。在这里，我们带您走进道法自然的世界，体验老子和庄子的智慧，圆驰尘世喧嚣，回归诸经的内心。我们的服务内容包括太极拳、冥想和书法体验、道家养生餐以及武当山气日游。这个效果还是挺好的，就是它的口音有点像外国人说中文的一个口音，并且是它在这个预览的时候，这个数字人是静态的，就是它这几乎就是一张图了。那我们要我们再加一张吧，就再加一张之后，我们就去生成最终的视频。可以了。那直接按 Generate， 它一般就是需要10来分钟的处理时间。所以我是想要，因为这个是示范，所以我就想要删掉几张幻灯片，这样会不会处理得更快一点？OK，它正在生成，它写着说是要大概15分钟的处理时间。那我们现在的话就等了15分钟左右，现在视频就是好了的。我们看一下最终的效果。欢迎来到老庄文化旅游公司，这里是道家文化与自然和谐共生的净土。在这里，我们带您走进道法自然的世界，体验老子和庄子的智慧，圆驰尘世喧嚣，回归诸经的内心。我们的服务内容包括太极拳、冥想和书法体验、道家养生餐以及武当山气日游。我们不仅带您领略大自然的风光，还为您提供深度的文化之旅。如果你对我们的服务有兴趣，欢迎致电1244G18，我们期待您的联系。Use this slide to introduce your avatar and talk about the key points of this video. Add a video for better illustration. This is your option for a bullet points layout. 今天介绍的第二个工具是 Pictory。Pictory 也可以将文本或者文章快速生成高质量的视频，配以场景、背景音乐和字幕。和 Synthesia 不同的是 ，Pictory 更适合的是社交媒体、内容营销和教育视频。它的场景都是自动生成的，而不是固定模板，并且视频自动配有字幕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是 Pictory 的界面。在注册之后，你从这边登录。看它的一些功能是从脚本生成视频，以及文章或者是网站的链接生成视频，或者是 AI 编辑，以及图像视觉生成视频。最后，它也有 PPT 转视频的功能正在开发中。那我们今天用的话，就直接去用这个脚本生成视频的这个功能。视频的名字就取一个测试的。为了节省时间，我已经准备好了这个脚本，所以就直接贴过来了。然后按 Proceed 就可以获得这个最后的旁白。
它的生成速度是非常快的。几乎就是一条龙式的，然后在那个脚本的那边的话，有一个经验就是，这个脚本的每一小段的场景里面的这个字幕不要太长，不然的话它最后显示的时候是会超出边框的。我们看一下预览。InVideo 提供了在线视频编辑和制作的功能，它有 1.0 和2.0两个版本。1.0 的版本中，你可以输入3600个字的文字，2.0支持25000字的文字输入。它比较适合社交媒体、营销以及教育的场景。我觉得它和 Pictory 都是可以作为脚本生成视频，提供一些视频创作的灵感。这个是 InVideo 的界面，就像刚才说的，它有2个不同的模型，一个是1.0版本和2.0版本，分别对应不同的输入的长度。它的整个界面是比较简洁的模式，它的这个插件还有工作流的话，主要是针对YouTube 这些社交媒体的一些视频制作。那我们就尝试着用这个吧。略微分一下段。他说你需要怎么样的背景音乐，所以我大概写是平和的、chill 的。可以设置这个声音。我好像找不到这个，它这个搜索不是很好，我找不到这个 Chinese 的 voice， 所以我就最后选了一个 Any Voice。这里还可以有详细的关于标题还有水印的设置，以及这个图像以及声音的来源库。它的生成速度也是比较快的，但是我们就去掉这一部分，直接看最后的结果。欢迎来到老庄文化旅游公司，这里是道家文化与自然和谐共生的净土。在这里，我们带您走进道法自然的世界，体验老子与庄子的智慧，远离尘世喧嚣，回归宁静的内心。在这里，我们不仅带您领略大自然的壮丽景观，还为您提供深度的文化之旅。跟随我们的专业导游，
您将学习到道家经典《道德经》和庄子的核心思想，感受无为而治与天人合一的生活哲学。除了自然风光与文化讲解，我们还精心设计了多种体验活动，如太极拳、冥想静修、书法艺术，让您在动静之间真正感受道家追求的平衡与和谐。我们的旅程还包含以道家养生理念为基础的健康美食，让您从内到外焕发新生。在清新的山水之间，品味道地的素食与草药茶，是滋养身心的完美体验。加入我们老庄文化旅游公司，探索古老智慧，领悟自然之道。让我们一同在天地之间寻找内心的平静与力量。第4个 AI 工具是 Runway， 它能够帮助你进行视频编辑、生成和制作特效。Runway 能够使得复杂的视频编辑简单化，比如背景替换、物体识别，还有动态效果。它具有很好的艺术和创意性，适合电影制作、广告、社交媒体的内容制作。如果你想要制作一个艺术类型的视频，Runway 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那我们就测试一下它的性能吧。这个是 Runway 的界面，还有很多个工具。我们在这里可以更直观的看到，比如它有文字、图像转视频、视频到视频、生成声音、背景移除、口型同步化等等等等功能。它也有一些教程，你可以跟着它的教程做。总的来看，它的一个功能是非常的齐全，并且是非常的有艺术性。我们开始用 Get Started 来创作一个我们的视频。先按 Guide 看一下它的一些指南。如果是只有文本的这些输入是要怎么样的一个格式，以及是有图像类的，这个是要怎么样的一个描述方式。它也给了一些例子是图像，你可以比较直观的看出来，这是低角度的，还有高角度的，这个是很帅啊，这是在空中飞。那我们把一张已经准备好的图像上传到这里，然后是根据它的指令做一些修改。我们现在用的是Gen 2，你可以看左上角这里是 Gen 2的模型。好了，这个生成是需要挺长时间的。我们待会儿可以试一下另一个更高级的版本。这个最终的结果让我们看一下。这个是有一点，它是可以
可以运动，但是你看到里面这个图像的质量不太好。现在我们换了另外一个模型，是 Gen3 Alpha Turbo， 这个性能就比较高了。我们输出一个5秒钟的视频，它的这次的处理速度也更快了一些。OK。请点赞、关注和评论。这里是斑马可可学说，我们下期见。